今天我这边查了一下，原来这张实际的卡牌呢，需要和这张白板的卡牌可以组成最佳组合，然后触发它的变身加必杀音效。原来不适合其他的实际卡牌进行组合。当然，这张卡牌的音效还是非常特别的。今天咱们一起来听一下。 必杀，然后这个必杀音效其实和其他所有实际卡牌都是完全一模一样的，但是在变身音效方面还是有很大区别的。那之后呢，如果我再抽到其他实际卡牌，再和大家演示它的变身音效。OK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点赞关注，下期不见不散。